叫你妈的洗干名，阿慧干嘛的？那少叫妈的也最紧嘴麻的，OK？ 明白吗？下面你们阿嬷的姓跟名后面才加一个阿嬷，明白吗？你最后这个再告诉我一下，给你。来来来，叫你阿嬷的姓跟名后面才阿嬷。 代表上香，拜拜香。代表献花果，礼成家主谢礼。 Thank you.
Yeah, I'm going to go.